在追求高品质家居生活的今天，电视已不仅仅是家庭娱乐的中心，更是家居装饰的重要元素。创维壁纸电视 75A71 Pro 以其独特的壁纸设计、卓越的画质表现以及智能化的操作体验，成功将科技与美学完美碰撞，引领了大屏电视的新风尚。先送个优惠福利给大家，评论区置顶处有最新大额优惠券，真正的优惠加实惠，大家千万不要错过，能省不少，不领白不领。首先，创维 75A71 Pro 的外观设计令人眼前一亮，它采用了壁纸般轻薄的机身设计，厚度仅为几厘米，能够轻松贴墙，宛如一幅精美的艺术品。独特的钛金灰配色不仅时尚大气，还能与各种家居风格完美融合，为家居空间增添了一抹独特的韵味。画质方面，创维 75A71 Pro 同样表现出色。它搭载了先进的 Mini LED 背光技术，拥有高达上千个独立控光分区，使得画面亮度与对比度得到了极大的提升。无论是观看自然风光，还是体验电影大片，都能带来清晰细腻、色彩丰富的视觉享受。同时，它还支持 4K 超高清分辨率和 HDR 高动态范围技术，使得画面中的每一处细节都得到了完美的呈现。音效方面，创维 75A71 Pro 同样不容小觑。它内置了高品质的音响系统，支持杜比全景声和 DTS 解码技术，能够营造出沉浸式的音效体验。无论是激昂的交响乐，还是细腻的人声对话，都能得到完美的还原，让人仿佛置身于音乐厅或电影院之中。再次提醒，评论区置顶处有最新大额优惠券，能省不少，不领白不领。智能化方面，创维 75A71 Pro 同样表现出色。它搭载了最新的智能操作系统，支持语音控制、智能家居互联等功能。用户只需简单的语音指令就能实现电视的各项操作，大大提升了使用的便捷性。同时，电视内置的丰富应用资源涵盖了影视、教育、游戏等多个领域，满足了全家人多样化的娱乐需求。此外，创维 75A71 Pro 还充分考虑到了用户的用眼健康。它采用了先进的护眼技术，能够有效减少长时间观看电视对眼睛的伤害。无论是对于孩子还是老人，都能带来更加舒适的观看体验。总的来说，创维壁纸电视 75A71 Pro 凭借其独特的外观设计、卓越的画质表现、震撼的音效体验以及智能化的操作方式，成功引领了大屏电视的新风尚。无论是对于追求高品质生活的消费者，还是对于家居装饰有着高要求的用户，创维 75A71 Pro 都是一个值得拥有的选择。